现代台语版圣经利未记第15章有关下诏的条例。上主命令摩西甲阿伦，就吩咐以色列人讲：若有查甫人抵着下诏，伊就无清气。伊因为下诏，无论还在留，也是已经停止，拢是无清气。抵着下诏的人，倒过的面床，甲坐过的物件，拢是无清气。摸着伊的面床的，就洗家己的衫，搁洗身躯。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坐着伊坐过的物件的，就洗家己的衫，搁洗身躯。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摸着伊的身躯的，就洗家己的衫，搁洗身躯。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清气的人，若互伊配着喙烂，就洗家己的衫，搁洗身躯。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伊坐过的碗嘛是无清气。摸着伊坐过的物件的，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摕遐的物件的，就洗家己的衫，搁洗身躯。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伊还未洗手以前，互伊摸着的人，就洗家己的衫，搁洗身躯。伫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伊摸着的粗肥，就讲互破；柴的器躯，就用水洗。下诏的人若已经好，为着要洁净家己，就等7日，伊就洗家己的衫，用活水洗身躯，就得到清气。第8日，伊就将2只斑鸽，也是粉鸟仔，带来会幕门口，伫上主的面前交互祭司。祭司就献一只做赎罪祭，一只做烧化祭。祭司就为着这个人下诏的病，伫上主的面前，甲伊赎罪。人若涉精，就洗身躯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捌着精液的衫，也是皮的物件，就用水洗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若男女有性关系，两个人就洗身躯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有关月经的条例，女子若月经来，伊一定无清气7日久。所有摸着伊的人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伫伊无清气的期间，所有伊倒过甲坐过的物件，拢是无清气。所有摸着伊的面床的，就洗衫洗身躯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所有摸着伊坐过的物件的，就洗衫洗身躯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无论摸着迄个女子的面床，也是伊坐过的物件的人，日落以前拢是无清气。查甫人若甲月经来的女子有性关系，捌着伊的月经，就无清气7日久，倒过的面床嘛无清气。女子若伫经期以外浪费真侪日，也是经期后还在浪费，伊浪费的期间，甲伫经期同款无清气。伊浪费的期间，伊倒过的面床甲坐过的物件拢无清气，甲伫经期中间的无清气同款。所有摸着遐物的人就无清气，就洗伊的衫洗身躯，日落以前是无清气。女子迄后若已经好，家己就算7日，伊才清气。第8日，伊就带2只斑鸽，也是粉鸟仔，到会幕门口，交互祭司。祭司就献一只做赎罪祭，一只做烧化祭。祭司就为着这个女子迄后的无清气，伫上主的面前，甲伊赎罪。恁着警戒以色列人毋通违反洁净的条例，才免因将我伫因中间的会幕拍拉绳，直到因为无清气死。以上是关系涉到直到无清气的条例，包括下诏甲涉精的查甫人、月经来的女子，以及甲抵着涉到的男女，以及甲月经来的女子有性关系的人的条例。